你家猕猴桃把我家猕猴桃头啄破了，你们得赔我们医药费。我家猕猴桃也受伤了，你们也要赔我们医药费。你这个窝囊废，我真是倒了八辈子霉嫁给了你。Hello, it's me. 真是气死我了，走了。老婆，老婆，你要去哪里？不要走啊，咱们把话说清楚。说你个头啊，不要跟着我们。不行，一定要把话说清楚。